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脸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PLMO 存在账户关联吗？中国新卖家入驻 PLMO 常见 FAQ 解答一。一、中国卖家入驻类。一、开通 PLMO 店铺是每个站点按每个店铺收取店铺保证金加技术服务年费吗？答：您好，平台新政策只收取肯尼亚每个店铺的保证金和服务费，默认开通乌干达站点店铺和尼日利亚店铺，乌干达站点和尼日利亚站点店铺不收取任何费用，保证金只需交一次，技术服务费按年收取，类似于亚马逊美国站，同时可销售三个国家且订单免佣金，三个站点同时开始。举例，小青想开通一个公司级账户，想开通肯尼亚、乌干达、尼日利亚，那么他只需注册成功店铺后缴纳 PLMO 政策规定的 B 级店铺保证金5000元和5000元店铺技术年费，总共为10000元，那么三个站点都可以开通一个店铺。二、开通 PLMO 店铺成功如何计算一年的店铺运营时间？免订单佣金是及时开始吗？店铺登录存在账户关联吗？可否一台电脑登录多个账户？答：您好，根据平台新政策规定，入驻后新卖家计算时间开始未缴费日期所在月份的次月一日，直接订单免用，终止时间为一年，店铺不存在关联，并且可以一台电脑登录多个账户。举例，小庆在8月24日开通店铺，则计算店铺运营时间从9月1日开始至一年，中间空档的时间是平台全额补贴，开通后可直接登录卖家后台上传商品操作，免佣金及时开始。三、开通 PLMO 店铺成功可直接享受平台政策的各项权益吗？如果升级店铺可以吗？怎么计算各项费用？答：您好，开店成功后可直接享受开通店铺等级的各项权益，各种平台补贴将会在开店日内一次性发到店铺绑定的账户中，平台支持升级店铺等级，只需补齐对应店铺等级的店铺保证金和技术年费，且未使用的技术费用可用于抵扣应补交技术服务费。举例，小青2月15日开通 C 等级店铺，交了一年技术服务费2000元和店铺保证金2000元。6月16号提交申请升级为 B 等级店铺，那按照2月1日至7月1日前未消耗的技术服务费，则需扣除 2012x5=833元，保证金 B 级需要5000元。技术年费需要5000元，则升级后需要补缴10000至4000正833，33等于6833元，其中店铺保证金为5000元。四、开通 PLMO 店铺成功 Listing 现在达不到200个就只能做 C 级吗？可以申请 B 加店吗？对 Listing 定义是怎么样的？答：您好，开店成功后 Listing 没达到店铺限制数量也是可以升级的，这样享受平台的权益和服务更多，更好地产生订单，提高店铺销售额。 Listing 定义规则，同一款式商品只是在颜色、尺寸、材质等做子宝贝区分，可以认为是一个 Listing， 不同款式的不能作为一个 Listing， 若被平台工作人员抽查发现，将下架该商品并记录扣分项。举例，上传 iPhone 6手机，若只是在颜色、内存大小做子宝贝区分，则可作为一个 listing， 若有 iPhone 6s 款式手机则视为两个 listing。 五、开通 PLMO 店铺需要提交哪些材料和政策？答：您好，开通 PLMO 店铺目前支持个人卖家和企业卖家入驻及品牌店入驻，个人卖家需要提供身份证正反面照片、结算收款银行账户信息、国内银行卡、邮箱和手机号码，企业卖家需要提供公司营业执照照片，经营范围只要支持网上销售、传统进出口贸易、批发销售等任一项均可，结算收款银行账户信息可法人或授权其他人、国内银行卡、邮箱和手机号码。六、开通 PLMO 账户中途退出关店，保证金怎么退？退到哪个银行账户？答：您好，若中途退出关店，保证金是可以退的，中国卖家可按照中国卖家帮助中心 help.tlmo.com 商家退保证金流程即可，保证金退款至卖家指定的银行卡账户中，
二、平台流量和选品类七。Kilimall 平台禁售商品有哪些？空运航线禁运有哪些？答：您好，平台禁售商品有枪支、弹药等违法违规的商品，三国都不能空运的产品有漆骨、液体、粉末、化工品、有毒产品、危险品、易燃易爆产品、烟酒、打火机、化妆品、眉笔、睫毛膏、唇膏等产品、茶叶、内存卡、信用品、干电池、虚电池、酸碱电池、有磁性的产品、食品、动物、植物、种子、冬菇等干货。此外，肯尼亚禁止空运，移动电源，乌干达禁止空运，情趣内衣、信仰原因、细骨美手机、电脑、平板、内存卡、 USD 手指假发、移动电源。要是对于一些货物有疑问的，可以咨询再发货吧。 Kilimall 平台流量怎么样？用户数、客单价、日访问量多少？新卖家入驻好不好出单？出手单时间大概是多久？答：您好，目前平台注册用户数量级达千万级，日活跃量级达几十万级，客单价25USD。如果您是通过其他第三方工具查看平台流量，是因为我们平台用户订单 70% 都是来自 APP 端，因为非洲是跳过 PC 端直接进入移动互联网时代。新入驻的卖家按照新政策有流量扶持，祝您快速曝光，快速出单，平均出手单的时间大概在一周左右，没有商品数量限制。九、Kilimall 平台什么商品好卖？如何选品？答：您好，平台卖的不错的类目有 3C 及其配件、 Fashion 类、家居及小家电、母婴类。